嗨，大家好，我是科幻迷布马。今天呢，带来一部法国昆汀导演的怪异萌宠片《育婴奇谈》。片中的萌宠是个巨型的苍蝇怪，它可能是影史上最萌的苍蝇了，不光听话懂事，睡觉还会打呼噜，文能看报纸，武能为主人抢东西，俨然成为了苍蝇界的一股清流嘛。故事主角是一对好兄弟，我们根据衣服的颜色分别叫他们阿粉和阿黄。他们头脑简单，四肢也不发达，每天吃了上顿没下顿，并没有比流浪汉好到哪去。最近呢，阿粉接到一单黑活，只要给有钱人送次货就能赚500欧元，但是干这活必须得有台车。他于是先偷了一辆车，又找到了阿黄。两个人开车时总觉得后备箱嗡嗡的，一看呢吓了一跳，这里居然卡着一只怪物，还是个巨型苍蝇。阿粉傻傻的，只觉得头皮发麻，心想这车没法要了。阿黄比他呢要聪明一点，看出这个苍蝇可是个摇钱树呀，因为他会飞，要是把他训练好，让他飞到银行里面偷钱，我们就发达了呀。阿粉恍然大悟，准备找个训练基地。他们俩都约等于无家可归，就打算拿旁边的房车当基地。不巧这个房车是有主人的，还很不待见他们。阿粉自认是社交达人，出来跟车主交涉，最后呢用头脑解决了他。现在这是他们的地盘了，阿黄把苍蝇接进屋里面准备训练，为了防止它飞走，还特意用胶布粘住它的翅膀。阿粉负责看守房车主人，不过他真的是太笨了，什么都干不成，车主过一阵子就溜了。相比之下，阿黄倒是略有进展，他渐渐赢得苍蝇的信任，还给他起了个爱称小蝇。隔天早上，阿黄用一个吱吱响的玩具训练小蝇来抓，结果惊喜发现它居然真的能听话。阿粉本来在车里煎肉呢，也被引得伸头傻笑，可他回头才发现炉灶居然着火了。千钧一发之刻，他急中生智，选择把食物抢救到外面。大火从此势不可挡，把房车烧成了灰，阿黄绝望了。阿粉倒是吃得很香，还感叹说至少我们有了好吃的。当晚三人又无家可归，只能在最初偷的车里面睡觉。两个主角都被呼噜声吵醒了，仔细一听才发现呢，这个呼噜居然是小蝇打。他们拍拍小蝇，哄他说该睡觉觉啦。小蝇居然真的不打呼噜了。第二天两个人又饥寒交迫，阿粉觉得不如把偷的车卖了换点吃的吧，可这个车竟然又没有油了，阿粉只好骑上粉嫩嫩的小马单车，委屈的拉汽车。这时一个富家女路过，忽然对着阿粉乐开了花，大喊你不是阿紫吗？我们高中谈过对象呀，还有过一次2秒钟的爱情，你不记得啦？其实他根本就是认错人了，不过阿粉又累又饿，正好顺水推舟去他家里蹭吃蹭住。他家不光面积巨大，人也很多，我们就不一一介绍了。当晚大家吃饭时呢，旁边忽然传来一声怒吼，今天晚上我做了火鸡蔬菜卷，还有牛至，还有茴香。阿粉阿黄吓得大惊失色，同时傻眼。原来呢，这个人叫傻妞，是富家女的朋友，她滑雪时遭遇事故，脑袋受伤，从此没法小声说话，只能怒吼。误会消除之后，傻妞也很开心，怒吼着说祝大家吃好喝好。吃完饭，主角两人厚着脸皮住了下来，阿黄也把小蝇带进房间里面继续训练。不巧隔天早上，傻妞就发现了小蝇的粪便，她扯嗓门控诉便便太可疑，惊动了所有人。两个人为掩人耳目，先是藏好小蝇，又就地捡了条流浪狗。其他人一看，原来便便是狗狗的呀，那就没事了。他们被狗狗萌化，甚至反过来教训傻妞无理取闹。隔天阿黄又好好训练小蝇，甚至让他学会了听口令，两个人都大喜过望，全然不知道有两件坏事要来了。首先是他们不在家时呢，小蝇和狗狗独处一室，他盯着墙角的狗狗一直看，越看越有食欲。其次呢，是傻妞偷偷溜进他们的房间，忽然发现墙角有张恐怖的巨型苍蝇脸，他痴呆片刻忍不住尖叫起来。其他人又被引来，但他们来时没有发现小蝇，只是发现狗绳上拴着奇怪的肉块，原来狗狗被小蝇吃了。不过主角们灵机一动，嫁祸说狗被傻妞吃了，这倒也莫名合理吧。大家吓得报警，让警察把他抓进了精神病院。他解释说自己真的看到巨型苍蝇吃了狗狗，但精神病人说这种话谁信呢？富家女送走他之后，顺便对警察做了次满意度评分，不料警察看到签名竟然认出两个人是高中同学。实际上警察就是那个跟他有过2秒钟爱情的阿紫，只不过人到中年之后膨胀成这样。那自己家里那个阿紫又是谁呢？富家女愣了，阿黄无意间瞥见这一幕，知道再也装不下去，忙带着阿粉小蝇溜了。他们的终点是一处海边，今天他们又吃光食物，饥寒交迫。不过阿黄认为小蝇跟以前大不一样了，他经过长期的魔鬼训练，已经可以执行最终任务，不信可以测试一下。他从垃圾堆翻出张报纸，指着一团香蕉让小蝇拿点这个回来。小蝇动动脑袋，好像懂了。
阿黄一边叮嘱一边解开他的胶布，可他话还没说完呢，小云就冲刺飞到了天上，甚至都没有回头看一眼。阿粉知道他一定是撒手没了，不过这又有什么呢？这只是一只苍蝇罢了，虽说他们的发财大梦也没戏了，但他们本来就是穷光蛋呀。他突然明白了，友谊才是真正的财富，他们俩是兄弟，这才是最牛的事情。两个人都很感动，回车里面想聚个餐，不料一团重物猛地砸到车上，原来是小英回来了，他听话带回了香蕉，正歪脑袋等待着下个命令呢。看来主角两人的报复计划有望呀。不过可惜故事就到这里了，最让我们期待的抢银行反而没有了。也可能就像阿粉刚才说的，兄弟俩能在一起胡闹就已经是最好的结局，至于抢银行这种小事嘛，只是个小插曲了。好了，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，欢迎关注科幻 fans， 咱们下期再见。